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叶思敏。我们节目一开始先欢迎来宾，国民党前驻美代表处常驻副代表黄玉军，玉军。主持人大家好。还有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老师。思敏好，各位朋友好。前海军舰长吕礼师舰长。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今天节目一开始再次的提醒观众朋友，我们节目最近呢常常的登上国际的这个国际节目性的排行榜。那谢谢观众朋友，请持续的帮我们，如果呢在 YouTube 上面看到热推2个字，按下热推；如果没有看到热推的话，欢迎大家在留言板上面留言写热推，或者是呢大家也可以留言给我们，告诉我们说你是在哪个城市观看的，因为我常常不知道观众朋友你们是在哪个城市来收看我们的节目呢？欢迎在这边留言跟我们做更多的互动。今天节目一开始我们要持续的来关心在美伊的这一场战事上面，尤其现在谈判破局之后，川普喊了他要封锁荷姆兹海峡。另一方面，我们看到2艘美军的军舰，它的驱逐舰却被伊朗的导弹跟无人机锁定之后，根据伊朗的这边说法是仓促的撤离了美军的这个军舰哦。那另外一方面，我们也会关心到说，这个伊朗的背后是否有其他的势力在协助，包括了中国提供的监射飞弹，或者是巴基斯坦的空军正式的进驻呢？这一场战事持续的扩大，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来持续的做关心。好，我们先来看到最新消息，美伊谈判撑了20几个小时，最后破局之后，副总统范斯出来证实，对，到现在双方还是没有办法达成任何的一个协商，尤其现在的重点就是放在伊朗到现在都还是拒绝放弃核计划，他认为这是双方目前为止最难沟通的一个地方。而局势升温之际，川普也直接翻脸了，他说呢，接下来啊，美军会全面的封锁荷姆兹海峡，并且呢，他说他会追猎所有向伊朗支付通行费的船只。不过呢，伊朗这个伊斯兰革命卫队4月12号则是回呛美国，特别呢在这个时候，他发布了一个影片，可以看到说回呛的是美国的海军2艘导弹驱逐舰试图进入到波斯湾，结果是立刻遭到革命卫队的导弹无人机锁定，而且伊朗方面还3度的最后警告说不撤离就会对美军开火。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现场的最新画面。Warship 121, this is Sepang Navy Station. You must alter course and go back to the Indian Ocean immediately. If you don't obey my order, you will be targeted. 好，在这个伊朗的警告之下，后来呢，美方的军舰是被迫给撤退了。那么还原现场，当时美伊双方除了说伊朗方面给他的警告之外，他们之间也是隔空的透过无线电来持续的交火。伊朗说呢，我们会持续的掌握荷姆兹海峡，并且这是最后警告了，任何的船舰如果胆敢通过的话，我们会严厉的将它处置。美军则是说，我这样做其实是依照国际法来运行的啊。川普甚至喊说自己胜利了，2艘的美舰都已经顺利的通过荷姆兹海峡，还骂其他国家都没有勇气拒绝一起参与这一项扫雷的计划。那么其实呢，来自于《华尔街日报》最新也做了一个分析，虽然他认为说美军的这个海军啊，现在是这个看起来有伤，但是其实呢还是完整的运作，主要就是现在伊朗他手上还握有数千枚的反舰飞弹，还有快艇跟自杀的这个自杀艇，让航道现在看起来还是全面的受到威胁的。另外一方面，除了刚刚船舰受到美军的船舰受到威胁，我们看到在商船的部分有3艘是超级邮轮试图通过荷姆兹海峡，但是呢，在收到说美伊的谈判破裂的消息传出之后，2艘是直接就掉头撤离了。好，今天节目一开始特别请教舰长怎么看了？美军这一次驱逐舰是被迫快速撤离荷姆兹海峡的吗？再来就是面对伊朗手中，我们刚刚特别盘点了他的战力，数千枚的飞弹、快艇还有自杀艇，美国在这方面还会敢进行扫雷吗？还是在火力的覆盖之下硬闯了荷姆兹？舰长怎么看？如果是被弹道飞弹，或者是被这个无人机它锁定的话，其实船上是没有讯号的。那所以其实美军之所以那个退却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刚刚听到这个 Channel 16的这一个海事收发机的内容，因为其实美军无法判断它是不是即将遭受到攻击。那最好的方法，也就是按照这个
滨海国家的这个区里从事。但是我们看到的也就是这个川普他不断的改变他的想法。我们在之前看到的，也就是他说，核问题没有解决，也就是在这个伊斯坦马巴德做的这一个和谈，就是美国跟伊朗的和谈，没有任何的结局之后，然后他说他们终将实现所有的船只都可以进出，但是伊朗呢现在讲的就是某个地方可能有水雷，大家就是要特别小心，那只能走那个卡拉拉岛的这个航线。那其实呢，他讲说其实这个任何非法缴纳的通行费的，都将无法在公海上实行那个航行，大家都会认为说他要整个封锁这一个霍姆兹海峡了。但是我们看到这一个中央司令部，他发布的，其实他讲的是不会阻碍船只通过霍姆兹海峡，只会对于进出伊朗的港口或者是沿海地区的船只进行封锁。那这也就是一个很鲜明的一个表述啊。但是如果说我们看这个进攻的这个现实主义大师啊 ，Jamil Sherman， 他在礼拜六接受访问的时候，他说什么？他说其实美国跟伊朗进行谈判，就是已经承认失败了。然后他还说其实现在美国已经意识到升级的这个事态了，其实他们无论想要做什么事都不会成功，所以他们这样做。那现在到底在这一个我们看到这个霍姆兹海峡是不是布有水雷？那大家这才会认为这是重中之重嘛。对，如果我们看一下这个霍姆兹海峡的部分呢，其实它在往东这边阿曼海这边，或者是往西这边的这个我们讲到这个波斯湾的部分，其实它都存在涡流，也就是当这个水雷到达这个位置的时候，它就会不断在这边打转。那在这一个霍姆兹海峡这边其实是不会的。那我们一般设定也就是伊朗它会布放的，也就是这种飘雷，因为这种飘雷呢，它飘在水面上面，其实最好布放。而且如果按照我们刚刚所看到的这一个对于波斯湾或者是对于这个霍姆兹海峡的这个海流的这个全年的这个观测的话，我们就会发现一件事，它只要在岸边直接布雷，它就直接这个雷就会这样子慢慢的飘到波斯湾里面，在这个几个涡流里面在这边转。可是实际上来讲，我们现在有看到任何的这个邮轮或者是货轮被这些水雷攻击吗？好像没有，从来没有。那其实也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最主要的是飘雷，但是它有没有可能布放这个细流雷或沉雷呢？那是我们来看这两种雷它都不适合布放在这一个如果我们用军事科学来讲的话，布放在这个霍姆兹海峡，因为霍姆兹海峡的水深大概是50到100公尺，那这么深的水深呢，它其实用沉雷，它感应的效果并不好。那现在有说，可能是不是有经过扫雷？但是扫雷还真的不是每一条船都能扫，也不是通过的伯克级驱逐舰就能扫。但是美军呢，只有这一艘我们讲到这个塔尔沙号，它这一个已经在3月底4月初的时候，它通过了这一个新加坡海峡，可能就是前往我们讲到霍姆兹海峡。所以到底有没有水雷，不是由这个伯克级决定，而是会由这个滨海战斗舰来进行探扫之后所得到的结果。好，有关于水雷的问题也特别请教杨老师有怎么看。那另外就是谈了半天这个和谈，现在看起来好像是没望了，主要是关键在核武问题上吗？我倒不会说这个谈判完全没望距离4月21号还有一段时间，而且本来这个谈判就可能是第一回合、第二回合刚开始的谈判，也一定相互试探底线以及呢彼此在针对程序问题在做就是这样拉锯。现在很显然，我觉得第一点美国的副总统万斯到达巴基斯坦，这个是伊朗的要求，但万斯以及川普都知道，万斯在场就不可能有任何谈判的进展。
万斯自己不愿意去担负一个在战争之后跟伊朗谈判达成协议的一个这种就是责任，因为他有他的政治前途。你任何的协议的达成，川普最后会把他甩锅给万斯，那万斯知道自己绝对不可能软弱下来，所以呢，几乎你看见面不到，对不起，连见面都没有。据说他们在各自不同的房间，是由巴基斯坦中间在做穿梭的，所以不到1天的时间，就等于是离开了这个现场。美国虽然来了300人的这个代表团，伊朗也来了70人，但是那个姿态做出来。可是现在，川普用了一个就是封锁，而且他又插口，他本来说要封锁所有的荷姆兹海峡的船舰，我一听就这个大笑，我说你怎么可能做得到？你能靠得近荷姆兹海峡吗？然后马上军方就告诉他说这个做不到，我们现在可以针对就是荷姆兹海峡内部跟外部阿曼湾外的伊朗在阿曼湾外靠印度洋这边也有几个港口，那可以针对这个港口所有伊朗的船只，不管是不是伊朗籍的，进行封锁，有可能吗？第一个，你不可能太靠近，你会面临到飞弹或无人机的攻击，所以如果这么大的这个海域，你能做得到封锁吗？第二个，封锁是什么意思？要有登临，联合国海洋法第110条的登临权，其实是有很大的限制，但是不管法律，你能够登临吗？如果是伊朗的军舰这也许就已经会产生危险。就算伊朗没有军舰，不是军舰，如果是伊朗籍或巴基斯坦籍从伊朗的港口载满原油航往中国，你美国怎么让他船停下来？然后呢，派小船、军官登船临检，临检什么？就是油啊。因此不得遣返，不得前往，要返航吗？还是能把它炸掉？你根本做不到。讲句实在话，你在做到拦阻之前，你搞不好你会担心你被攻击。所以，我们从今天晚上10点来看吧。那本来川普以为说这是一招把对方的筹码变成我的筹码，你不是封锁荷姆兹海峡吗？我反封锁你。但结果呢，他不得不退后，然后呢，封锁所谓的伊朗的船舰。他以为说这样子可以斩断伊朗的石油支出、经济的这个收入。但是伊朗有很多陆上的管线，从巴基斯坦陆上管线出口到中国，出口到日本，可不可以？为什么不可以？所以有太多的因应的这种方式。现在我是觉得，川普基本上在想要扭转对他不利的情势，因为伊朗说美国提了3项无理的要求。第一个，川普要求伊朗把荷姆兹海峡的收益对分，再分赃。对。第二个，他要求你所有的现在已经拥有的440公斤的浓缩铀全部运出来。第三个，未来20年不可以再发展浓缩铀。人家浓缩铀做核电厂有什么不可以？今天谁被打输啊？不是伊朗军事投降，是你美国要求停火耶。我觉得这个情况对川普越来越不利。但是呢，他绝对没有任何的胆量敢去把战争升级，因为他如果要升级，老早就打。现在怎么会在这个时候呢，去透过这样子一个封锁把战争升级呢？他其实是在希望转换筹码，希望下一阶第2轮谈判的时候对他有利。但第2轮谈判呢，万斯就不会再去了，那可能就透过巴基斯坦直接的再进一步穿梭传话。好，这一次我们看到美伊的和谈还是没有任何的结果。这个关键点我们刚刚说了非常多，除了这个荷姆兹海峡双方都说自己掌握荷姆兹海峡之外，就是核武的问题，现在双方还是没有办法针对这个问题达成任何的一点共识。那另外一方面，其实呢，伊朗背后现在还被指说有许多的国家在为他们撑腰，除了中国大陆之外，还有巴基斯坦跟我们谈了非常久的，包括了俄罗斯等等。那我们来统计一下最新收到的情报，这边指出了这几个国家确实是不是真的有在提供各种的军事援助呢？先来看到《纽约时报》说的，中国可能现在有提供的是包括它的肩射飞弹，还有军用物资来帮助伊朗做防空的能力。再来还有提供的是包括了化学物质、燃料跟零件，之前我们也谈过，还提供了飞弹的原物料等等。再来，中国这一次跟巴基斯坦举行的这一场这个叫海洋卫士的演训，他们把054A 中国的054A 跟这个巴基斯坦的军舰都开到阿拉伯海了，是在帮伊朗
有点示威的意味吗？那川普也正式警告中国，如果说持续的援助伊朗的话，会对中国加征50%的关税。再来俄罗斯方面了，他持续的提供这个情报、卫星情报吗？再来巴基斯坦的空军则是进驻到中东地区去了，这个为区域局势再加一道安全锁吗？这几个国家是否有加入这个战争，在这当中帮助伊朗？那玉君怎么看？对于美国来说，现在它陷入一个这个可以说是困局啊，囚徒的困局。那因为伊朗它在现在这个12一马回政权，它一直以来都是一个政教共治的一个政权啊。那这个政权它其实有非常浓厚的这个可以说是共产主义的理念。啊，所以我们并不意外说中国或者是俄罗斯提供这个政权它一些帮助。那在中东这个一直以来都有大国的博弈。对。那伊朗呢，它一直都是这个可以说就是这40年来这个政权可以说是跟这个美国或者说以这个西方国家主要的他们去做一个对峙嘛。所以这个其实不是今天才有的一个现象，那甚至它现在可能还变成这个乌克兰战争的一个延伸啊，就是你对于美国以外的这些大国来说，它是一个延长博弈，而且它是一个成本非常低、收益非常高啊。你如果是把它当买卖股票或做期货来看的话，它就是这种做空的概念是啊。我等于是把战场延续到一个对我来说比较有利的战场啊。那你从这样的角度去看的话，那美国是不是可以一个国家单挑这么多？哈，你看今天《华尔街日报》的报道说，为什么美国当初他们希望去封锁荷姆斯海峡，是因为贝森特认为这可以转嫁代价，就是他认为这个价值、这个代价可以转嫁到不管是欧洲国家或者是亚洲国家，他们的思维里面是这个成本呢，会是由美国以外的国家来承担。所以美国某种程度上，他就是把自己变成一个应该是全球资产的保护者或者守护者，变成一个对冲基金的一个经理人的概念，就他把自己做小了，他本来应该是庄家的，他把自己变成下来变成一个博弈的一个玩家。你从这个格局来看的话，第一，我不认为这个会有真正的战局了啊，就是除非美国真的派地面部队进入伊朗，那我猜美国川普应该不会这么做啊！我们看到在周末的时候 ，CBS 有一个民调，将近60%的美国民众不是反对战争哦，是认为这个战争美国应该会输哦，就是他们已经做出这样子的判断，60%的民众。但是这个它当中就有一个非常吊诡的逻辑，就是说它这个民调同时也做了，虽然60%的民众认为美国会输，但是他们还是希望伊朗的政权能够改变。那伊朗政权改变主要是因为他们认为伊朗有很多人是反对现在这个政教这个共治的这个政权的。在这个情况底下，川普他自己国内的失火，就是他很多 MAGA 的民众对他的这个不支持，他如何跟奈廷雅胡在他们的这个合作的项目上继续的延迟？因为我们看到目前为止没有看到他跟奈廷雅胡之间好像有分手，他们两个还是紧紧的在一起。是啊，所以如果美国接下来继续的这么做，我相信很多其他的大国，中国、俄罗斯会间接的去支持伊朗，去延伸这个战权。那对美国来说，在国际上，或者是说接下来不管是英国国王去访美，或者是川普访中，他都会把自己手上的牌全部打光。好，谢谢君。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我们持续关心这场美伊战事哦，因为伊朗他已经放话了，他说呢要打呢我们就奉陪到底。另外，今天就军事面我们会来盘点一下伊朗他这个有千枚的飞弹哦，还有中俄在这暗中暗助补血。那伊朗他也说他手上还有另外一个王牌，等一下我们会一起来讨论的，就是红海的封锁。他说这才是杀招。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来做关心。好，今天会有3个火线话题，等一下我们一起来宾来特别帮我们关注。首先呢，伊朗
川普说了，伊朗啊手上根本就没有筹码，但是刚刚我们说了，伊朗它现在其实被盘点还有上千枚的飞弹，另外就是它的地下武器库已经全面复活了。美国有没有做到这个战略误判它的战力呢？今天我们会来做解答。第二件事情就是这背后伊朗的军力复活有没有中俄在这当中做这个技术上面的支援呢？第三件事情，川普要封锁荷姆兹海峡，那伊朗就想出来了，他说呢，他要反封锁曼德海峡加红海的这个航线。一旦现在双海都被卡死的话，接下来全球是不是要接盘啦？这个能源价格还有通膨的问题，接下来是不是会完全的失控呢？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的来做关心。好，现在呢，川普最新对伊朗呛虾，就是说呢，他说你呀，已经手上完全没有任何的筹码了，宣称说要封锁荷姆兹海峡，夺走伊朗最后的筹码。纽约时报就说了，一旦真的川普敢封锁的话，国际法就会把它视为是一个战争的行为，而且各国针对此事不会坐视不理的。伊朗也很呛，他说如果接下来要打仗，我们奉陪到底。如果以理性来谈，我们会以理性来做相对。我们也来看到伊朗的底气到底来自于哪里？其实呢，《华尔街日报》在这边做了一系列的分析，针对于伊朗现在手中握有哪一些很重要的战力，做一个比较深入的分析。他特别提到，就是他拥有大量的这种关键打击能力，已经进入到了战力重组的一个模式。首先就是他的这些飞弹战力，其实呢还潜伏在山体的深处，无人机有各种的管道可以去给它弥补上。再来就是战前呢，大约拥有2500枚的中程飞弹，但是现在啊，其实还是很够用的，达到了1000枚以上。部分的发射器虽然被摧毁了，但是还是有大量藏在地下的。无人机的数量虽然在下降，但是也可以从外部快速的补充。再来就是仍具备攻击波斯湾航道、打击美军基地、消耗美以防空系统等等的能力。所以节目一开始也特别请教舰长了，川普原本判断伊朗已经被打残，但是我们现在看到飞弹、无人机全部都来了。那么尤其现在在停火期间嘛，舰长怎么看现在伊朗可能会如何来补充它的一些关键的武器？以这样子的一个复活的速度，接下来美军又要面对多大的一个压力？那舰长怎么看？我们如果先看美军的话我们就会发现美军这一次是精锐进出。为什么？因为我们看到它的这个伯克级的驱逐舰它派的不是以前一般的，它已经做了性能提升了。我们看这个方框这里面也就是它已经使用的是这一个雷射武器了，也就是它不像是以前它那个位置放的是这个方阵快炮，那它现在确定的了解了这一个无人机所造成的威胁，那个位置也就是我现在所指的这个位置它完全的也就是使用这一些雷射武器来拦截无人机。但是我们在这边看到的是什么？我们在这边看到的是战斧巡弋飞弹。那我们看到战斧巡弋飞弹，美军到底是耗用了多少？美军要告诉我们嘛。其实除了战斧巡弋飞弹之外，还有各种的标准飞弹，也就是防空飞弹。那美军也没有说这个，它到底损耗了多少？不过这就是我们要讲的，伊朗的一念之仁其实造成自己很大的困扰。为什么？因为这一次所谓的停火和谈呢，其实就是让美国有更多的机会可以进行这个弹药转移以及再装填。它原来没有的，它现在通通可以靠港，而不用像这样子做双舰科目直接装填。这个是最糟糕的部分。那至于说，刚刚主持人特别要问的也就是伊朗的部分，其实伊朗早就知道说，它没有办法在地面以上进行这一个所谓的这个生产线。所以其实我们来仔细看这一个生产线如果我们看这个生产线，它不是无人机的生产线，因为我们从这个位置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它是弹道飞弹的生产线。它这个有窗户吗？没有，但是它有接地，它有这一个绝缘的地板。那我们这样子研判来讲，它这外面还有防爆门这个就在地下。这个所以它的这一个所有的工厂都在地下。那我们看到它其实用的机具，那大家说那你停电呢？
它其实可能用的电并不多，因为它是手搓出来的各种飞弹无人机。你看哦，它连焊接都是如此，它不是用一个机器进行焊接，它不是，它连校准都是直接用人力完成。那这也就是美国最困扰的地方。我们之前看到中央司令部还特别攻击了靠近霍姆兹海峡的这个位置那这个位置正好就是刚刚讲到的有关于它的地下的部分。那这里密密麻麻的遍布的都是它的一个地下库的飞弹，那或者是无人机的部分那这一个数量呢，到底有多少？大家现在全部是猜的，没有人有一个正确的数字。那这个也就是当初这个摩萨德或 CIA 没有渗透到基层，所以呢，他对于高层呢可一锅端了，然后结果他对于这个基层这到底有多少数量他不了解。我们来看这是在整个地下洞库非常清楚，但是我们看到的是什么？他从那个水平的运进来之后，他如何的将它调运起垂直？那这也就是我们讲到说，这个如何证明它是垂直因为我们看到这一片一片的尾翼它就是从山洞里面发射出来。那这一个部分呢，那这只是一部分，因为它其实被发现的以这个地窖可以直接发射的数量非常的少。但是我们讲到说它有发射器，其实也被攻击了那但是呢，如果我们来看发射器的话，其实绵延不绝这么多的数量，真的是觉得可以有效的遏制住伊朗的这一个他对于保卫这个他的领土的一个决心吗？其实很难讲。那也就是我们来看到他的对于无人机的部分也是这样也是满满的都是无人机，而且无人机的发射比弹道飞弹更简单为什么？因为它可以用弹射，它可以直接用这一个火箭弹射出去，那它就不需要那个过于危险的暴露，而且一发射它的这个发射器就直接的进入洞库，洞库里面异常复杂，不是只有防爆门而已。所以伊朗它的一个实际的数量我们很难了解，但是美军的伯克级驱逐舰它也不过就是一艘96个所谓的我们讲的发射单元而已，是可以算得出来的。所以这一次是给了美国一个再整补的机会。好，这个美国恐怕是没有料到，也就是在这个停战的期间，现在持续的伊朗在不管是它的地下库或者是它的工厂里面自己持续的加速生产，不管是飞弹、无人机或者小舰长刚带我们特别看到的它的加速器那其实呢，在伊朗它加速生产的同时，我们现在看到包括了这个其他的国家运进来的武器也成为帮助伊朗的一个关键。我们特别要看到的是中国大陆跟俄罗斯了。中国现在透过第三国来运转的是它的监射防空飞弹。再来，我们节目前几天不是特别讲到了 F-15掉下来吗？被怀疑是说这当中是否有中国的技术在做支撑呢？这是被这个监射飞弹给射下来的。那另外就是呢，这个军民两用的技术是不是中国也有帮助？还包括了火箭燃料无人机的零件等等，这是中国方面。那俄罗斯呢，现在是否有提供卫星的侦察跟情资，还有无人机的技术等等？再来就是现在伊朗手中不是有见证者无人机吗？这个见证者171，据传它是透过这种逆向工程，把这个中国大陆的美军的这个无人机给逆向工程，所以自己做出来了这个见证者171，是这样吗？杨老师怎么看？就我们谈这个现在美伊的战争以及其他各国的角色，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则，大家要知道，这是美国跟以色列非法的侵略战争。美国不是正义之师，所以没有什么帮助伊朗就好像是挑战这个道德底线，或者是说在危害国际秩序。今天是川普跟内塔尼亚胡在危害国际秩序而且联合国的数据都出来，造成油价、大宗物资的高涨，会造成更多2300万以上我们台湾人口人数更加的贫穷，面临到就是说生活的困境。那伊朗在战前，他跟中国、跟俄罗斯、跟许多国家都是战略伙伴关系，他也加入到金砖组织，他也是就是上海合作组织的成员。然后呢，在去年以前，其实中俄伊朗
都会每一年春天有一个军事演习，海上的军事演习就在阿曼湾的外海。那今年在2月份的时候，是俄罗斯跟伊朗，中国没有参加。哦，大概中国的情报知道这个以色列准备要动手，但是当他们发生战争之后，在这个战争之前，其实是战略伙伴关系，有能源关系，而且当然也有军购关系，还有呢就是军售，就是一些这个情资的这个分享。那这个都是正常的。就像日本跟美国、韩国跟日本彼此之间在情报、在军事的各个层面的安全关系。那但是战争发生之后哈，我觉得以美国的那个全球的情报网，其实一直到大概是上个礼拜之前都没有任何的证据显示出俄罗斯跟中国有在直接提供武器。但有没有两用物项，那我就不知道了。那两用物项要转化成军事武器，那也要时间，不是那么容易。刚才我们看到小舰长所提供的这些画面哈，那个都是伊朗过去相当长一段时间、数年来累积起来、建构起来，不管是地道，不管是无人机，还是整个系统，那个都不是战争2月28号到现在起来突然可以增加的。但是呢，情资的方面或者是定位方面，我觉得俄罗斯是有这个角色。那为什么在过去这3、4天，你发觉到我们这个思敏刚才提到的《纽约时报》啊，《华尔街日报》开始在报道，哇，中国有在提供这个监射飞弹，然后中国大陆驻华盛顿的大使馆、驻纽约的这个大使就第一时间跳出来，没有这回事儿。哦，他现在美国在开始在整个在黑中国，《纽约时报》是犹太人掌控的，他们怕这个事情到后来，整个以色列跟美国，因为现在打输了嘛，所以呢，中国的影响力更进一步会到中东来，他们怕这个事情，因为基本上其实这几天的整个从《纽约时报》相关的报道哈，而且我觉得蛮低下的，监射飞弹还要转弯头吗？监射飞弹直接给你就好了嘛，监射飞弹能够打飞机吗？那一定要相当低空，现在美国飞机根本不敢飞进去了嘛，对不对？所以我是觉得现在它这个背后都有很多的因素，但是现在你看到中国大陆的的确确哈，是伊朗反而是倒过来，伊朗愿意进行停火谈判的背后的支持者，甚至保证者。这个连川普都这么讲。也就是说鼓励伊朗，记得吗？王毅跟巴基斯坦共同发表了5点倡议，这5点倡议就希望伊朗来巴基斯坦停火谈判。你其实已经赢了，不要全输。那基本上这个伊朗受创很深，但美国没有办法打下去，双方坐下来谈。那只不过现在第一阶段我们看到的就是双方各自在摸底线，那我们看看会不会有第2阶段的前进。好，第1回合的这个美伊谈判破局，现在就是期盼中国大陆会不会能够在第2回合谈判前能够促成彼此这一次能够有更好的一个结果。那同时间呢，我们也来看到荷姆斯海峡，现在美伊双方都说自己掌控荷姆斯海峡，但是伊朗说了，我手上还有另外一个关键，就是曼德海峡。他说呢，可以让胡塞组织去控制红海的航道。那如果说我们现在看起来这个双海峡都被封锁的话，对于全球本来就已经很高的，不管是油价还有通膨问题会不会直接失控？川普是不是会很担心啊？那玉君又怎么看？川普会不会担心？因为他战略其实到他这个发展到今天，我们也搞不清他的战略到底是什么。他的战略一直在改变啊。那一种说法当然就是说，美国想要发展自己的石油去外销，让全世界买美国的石油啊。但是川普他可能对于经济的考量上，他缺乏了一个思考的点，就是就算美国提供更多的石油，那因为美国不可能提供100%的石油，所以只要任何一个供应商受到这个不管是终止或者是受到这个中断，全球的油价通通都会上涨啊。那如果这样子发生的话，我们可能就会变成第4次的中东石油危机。那前面3次呢，我们很快的看，不管是1973年、79年或1990年，它都造成美国不管是油价上涨1个 barrel 40块钱美金，或者是这个通膨超过12%，或者失业超过了16到17%。那
这个只是美国一个国家之间。那它因为美国它是有这个美元，它是国际战备的这个资源，所以当美国自己国家内部开始失业或是通膨的时候，它会造成所有全世界贷款的问题。那贷款的问题会造成很多国家可能是这个工业国家，它因此这个成本提高，造成全球已经不只是石油，是生活品或者是说食品啊，就是从能源到肥料。一整连串的问题哈，所以川普他自己怎么想，我们当然不知道。但如果这一次连这个荷姆斯海峡，再加上这个曼德海峡，通通被封锁的话，超过全世界30%的石油的量造成问题。我们从过去来看，它一定会造成非常大的这个国际上的经济上的失控啊。那对于他个人来说啊，会不会是一个政治的灾难？在国内。因为川粉他是非常特殊的，川粉爱这个人不是在于爱他的政策，是爱他这个人，就是可能是一种反射，就是说我们小时候可能被人家霸凌，觉得哇川普是一个反霸凌者，或者他就可以霸凌别人，所以政治上他个人不一定会受伤，但是共和党应该要选举的人应该会蛮惨的。好，谢谢玉君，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美伊战争打到现在，我们也来特别统计一下这个美以之间的战损，现在也全面曝光了。今天我们会特别来关心到的是，伊朗它现在持续靠的是它的3大战术要来反转、逆转整个战局。那以色列则是没有人相信他胜利的打赢了这一场仗。再来就是说，现在根据了解，以色列其实多年来希望美国去打伊朗，但是呢，前面的4任美国总统现在看起来只有川普一个人中计耶，怎么回事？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来做关心。好，现在呢，我们来看到呢，本来以为呢，在开战前大家看说，这个美国跟以色列打这一场仗一定可以彻底的碾压伊朗了，但是现实是完全翻盘的。今天我们来特别盘点，因为上次我们也做了这个伊朗战损的盘点，今天是特别来看到美国跟以色列它的战损的一个最新盘点。好，先来看美国的部分，现在就伤亡人数很不幸的首月而已，战损已经达到13人死亡，还有381个人受伤。当然了，这个最新的一些战损的数据都还在持续的计算当中，所以还不止目前画面上看到的这些数据。那尤其现在美国要面对的问题，还有它的欧洲盟友，竟然是都拒绝提供在空中给他们停的一个基地哦。那么导致美军他现在也只能长途的奔波来回，并且呢，根据了解，他们的飞行员只能靠药物来提神，因为打仗已经打得太累了，然后飞来飞去。再来看到主要的战机，这几天我们也关注到许多架都被击落损毁，不管是 F-35A、F-15、F-16等等，还有一些攻击型的运输机啊，还有空中预警机、加油机等等。再来看，还有高架的它的雷达防空系统也都被摧毁了，很多套的雷达现在也根据了解全部都被摧毁。再来就是在美国本土 OpenAI 执行长奥特曼的住家竟然是遭到连续攻击哦，48小时内接连遭到这个燃烧弹攻击，现在科技业也很担心自己会不会变得跟奥特曼一样，遇到这种各种的攻击，成为一个新的报复对象呢？再来看到以色列的战损，它的主要城市不管是海法、特拉维夫也都遭到了城市的全面攻击，还有军事设施、炼油厂跟住宅区受损，造成了人员伤亡。以色列引以为傲的歼2、歼3，它的拦截飞弹的消耗非常的快速，现在根据了解，80%都已经被打光了。这个弹药是全面告急的。再来，国土防御也难以承受了。伊朗现在接受到的是做的事情是饱和攻击、集束弹，突破它的防御，所以根据了解，它的飞弹命中率已经大幅提升，甚至达到了8倍这样子的一个数字。所以美国的军事优势虽然还在，但是我们可以看到。整体来说，这些高价武器快速被消耗，而且作战成本是非常高的。杨老师怎么看？美国输了，美国在军事层面输了，美国在政治外交层面那更是亏大了。我觉得在这一次的美国跟以色列对伊朗的这个战争，它不只是非法的侵略战争，
那打了41天之后进行停火谈判，虽然现在谈判之路还有一点就是不确定，可是他之所以停火，在军事层面他输是4个原因。第一个，他没有造成伊朗的政权改变。川普说有造成政权改变啊，爸爸死了换儿子啊，这不是政权改变。那第二个，伊朗的军事并没有退败或投降，还是让美国、以色列就是承受非常大的压力。那第三个，其实美国在整个海湾地区的基地，包含海军基地第5舰队、雷达基地、萨德飞弹相关的设施，以及在巴格达的美国大使馆，通通都被炸，而且都炸到它不能再有进一步的功能，而整个相关的船舰都往后撤退到印度洋上的 Diego Garcia 英属的小岛上面。这不是军事失败是什么东西？那第4个，那在打了整个战争之后，他最后被赫姆兹海峡这个持续的伊朗掌控，美国拿不下来。以前美国是透过，也就是在这边的军事基地，然后呢去确保赫姆兹海峡的自由航行。现在呢，不太可能再回复到战前未来赫姆兹海峡的自由航行了。那我觉得在政治层面呢，美国的威望丧失，美国的盟友不支持他，连这次封锁，美国也许多盟友第一时间跳出来说我不支持，我没有参与。然后美国呢，他自己没有办法去阻止伊朗在这边的抵抗之胡的力量，包含真主党跟胡塞组织持续的扩大，美国根本也无法阻止以俄罗斯跟中国在中东地区的影响力的增加。所以从军事跟政治层面呢，美国都输了。那这个是美国的叫苏伊士时刻，也就是1956年英国才发现到掌握不了一个海峡，也就是苏伊士运河，它其实已经从海上霸主的地位落下来。现在美国你掌控不了苏伊士海峡，你的海上霸主地位就已经面临到苏伊士时刻而即将消退。好，一个是在军事上，美国在这场战争当中受到重击，那另外一方面还有这个国际的信誉，则是现在同样的也是大减。那我们则是看到伊朗持续的使用它的饱和攻击嘛，现在说它的命中率暴增8倍啊，这是怎么来的？那请小舰长帮我们看，那这种打法会不会是未来这个其他国家要对付美军的一个新的方法呢？所谓的饱和攻击啊，它并不只是单纯只是数量而已，它其实还有方向上面，也就是我不是从单一方向来，我从4面8方来。那如果我们两国的距离是这样，我如何4面8方呢？也就是现在所有的飞弹都有一种功能叫转折点 （waypoint）， 它可以从中间转向，甚至飞到后面再转回来。那这就是我们讲到的饱和攻击。第2个有关于方向的饱和，第3个最严重的，也就是我帮你战系的饱和，也就是我使用非常多不同形态的这个攻击装备，例如说我们刚刚讲到有关于无人机，它的速度非常慢。那第2个，也就是有关于巡弋飞弹，它是次音速的，但是还有弹道飞弹，甚至高超音速的这个弹道飞弹。这么多飞弹，那它又透过 waypoint 这样子进行攻击的时候，你的战斗系统那要在处理这么多的目标，排出它的一个作战的优先顺序，那就是一个非常困难的问题。那也就是战系被饱和。更何况啊，其实我们来看这一次的这一个各种的战况啊，我们大家会发现一件事情，也就是伊朗它其实很快的，也就是变成去中心化的直管。那它去了中心化的直管，它又重新再变成集中化的直管，这个是以前我们比较少看到的部分了。如果我们从历史上来看，以前都是叫做一将成名万骨枯啊，然后后来呢进入到了拿破仑以及普鲁士时代，他已经建构这个参谋系统的时候，也就再也不是长官说了算，因为他参谋提供非常多的资讯，那你长官要消化之后做出决策。那我们接下来看到，无论是2战的时候的德国，以及这个我们讲到说2战结束后，以色列对于周边国家的这些战争的时候，它已经变成闪电战跟机动战了。可是实际上来讲，对
对于美军的作战理论，它最新的一种说法就是我们看到沙漠风暴的这个外科手术室战争，也就是斩首战。可是斩首战它有一个前提，它的前提就叫做精准打击。可是精准打击碰到我们现在讲这种低价的无人机，或者碰到这种没有那么高价的巡弋飞弹的饱和攻击的时候，它其实没有办法一一的进行拦截。没有办法进行一一的拦截的时候，这一个部分反而变成了短板。这也就是现在美国遇到的问题。为什么？刚刚杨老师特别讲到有关于第5舰队啊，甚至我们看到有关于这个在沙烏地阿拉伯的苏丹王子机场都被打到乱七八糟，而且在短期间你根本就无法使用的真正原因就是如此，就是你可能拦截到了无人机，结果很快的弹道飞弹就到了。那你拦截了弹道飞弹，结果漏掉了巡弋飞弹。所以我们讲说啊，这一个攻击方式啊，已经是现在这一个战争的面貌。但是这个不是现在才有的，是之前大家只是在理论上论证，但是没想到在这一次的战争中，我们大家都看到这一个现象的实现。好，我们看到在这场战争，美以现在面对来自于伊朗哦，来势汹汹。刚刚我们看到了各种不一样的一个新的战法哦。那当然了，美国跟以色列现在面临到的政治的压力其实是非常非常大的。我们也做了一下盘点。那其实呢，纳坦雅胡刚刚节目一开始特别讲了嘛，他过去曾经多次的说服美国去打伊朗。那没有想到呢，过去前面的几个美国总统他们都是拒绝的，拒绝的人包括了布希、奥巴马跟拜登，只有川普一个人答应。等下请玉君来看原因是什么？为什么只有他答应？再来看到的是以色列内部最新民调，他们认为呢，28%的人认为伊朗是在这场战争中有优势的，只有25%的人认为美以是胜利的。国际舆论现在也都在骂美国跟以色列，欧洲国家特别是西班牙跟意大利、土耳其批评这一场军事行动，南韩总统更直接骂说这根本就是犹太大屠杀。那针对这些问题，玉君又怎么看？美国事实上从1979年开始一直希望去改变这个伊朗的政权啊，这个从来没有变过。那改变这个差异只有在于说，前面的总统都是用外交手段，但是呢，这个川普呢，他可能觉得他自己可以用很短的时间去解决这个战争。或许他认为伊朗还是可以像1953年的时候，英国等于就是很短的时间就把他们这个海峡拿下，然后美国还因此拿到这个一个大石油公司 BP40%的股权嘛，那这显然是不符合现在的现实啊。那奈廷雅胡他是不是跟川普达成什么私底下的协议，我们不知道。但我们知道是奈廷雅胡他一定非常的急迫想要处理这个事情因为奈廷雅胡他自己知道他的时间不站在他这一边。不管是从当初这个加萨走廊的事件，事实上一整个世代的美国的外交人、外交政策，尤其对于中东这些人，对于以色列的形象是非常有损的。那你再看伊朗在这几年内，他推动这个什叶新月带实际上非常的成功，不管从黎巴嫩、叙利亚，或者是这个整个也门这一整串出来啊。那接下来会怎么样改变中东的这个整个局势呢？我觉得很有可能就变成这个逊尼派的土耳其跟沙烏地阿拉伯，他们会不会集结？之前这个 Joe Kent 就是我们这个美国的这个情报的这个可以说是总监，他在《纽约时报》上爆料说，当然美国的法律是不能让川普这个撤离这个北约，但是为什么川普要一直去跟北约的国家去冲突，而且一直要去跟这个呛瞎说他要撤退北约？就他可能下一个目标是土耳其。那土耳其因为是北约的成员国所以这整个中东是牵动式的在走。所以以色列的奈廷雅胡他当然非常的急迫，希望在现在把时间处理掉。你看在过去在这个周末的时候，奈廷雅胡出来发言，他还在讲说他们已经达到他们很大的目的，他认为这个伊朗的政权已经被他们削弱那这个当然每个人有每个人的策略战，每个人有每个人的认知战，那只是我们从现在媒体看起来以色列跟美国他们还是很坚定的盟友。那美国跟以色列他们会不会去在意其他国家对他们的反感呢？我认为这并不会停止他们对于伊朗的攻击，只是到现在为止，我们都不知道
美国尤其川普他到底想要在伊朗达到什么目的？是，好，谢谢玉君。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今天持续要关心到的是川普一个人搞垮全美国，因为现在呢，油价已经涨到了11月期中选举的话，是不是会全面的溃败呢？油价已经正式的又来正式的突破了100的这个数字哦，100美元数字。那另外一方面，川普现在呢把自己当救世主了，他怒呛教宗梁14世，他认为他非常的软弱，非常的糟糕。今天就这些议题会一起来做关心。好，在荷姆兹海峡现在面临到双方美伊都说把这个荷姆兹海峡给封锁之后，确实我们看到油价又来到了3位数，又突破了100美元新高。美国人现在恐怕也非常的忧心了。川普的在最新他面对媒体的时候特别讲到了，油价呢恐怕在11月期中选举之前都会维持在一个高档的价格，这恐怕是让美国人民感到非常的忧心了。那另一方面，我们来看到伊朗的国会议长最新也说了，他说在这个荷姆兹海峡被封锁之后，你们很快就会想念4美元的这个油价了。他对美元呛虾并且呢，他在社群发文，特别来看到这张图他贴出来的是美国的加油站的各个加油站里面的油价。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油价的部分都是大概落在4到5美元的一个油价。他说你好好的享受这个时刻哦，因为接下来的油价不会只有这么便宜而已了。再来比较敏感的事情是，本来呢要在德州举行的这一场保守派政治行动会议，是共和党保守派的一个年度的一个大会。那怎么回事呢？川普为什么缺席啊？白宫说，因为呢，川普行程太满了。但是呢，外界也做了一个分析，说因为川普只要出现，就会变成一个政治的负资产吗？等一下我们会来解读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现在共和党内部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人心惶惶。来自于《华尔街日报》的加码爆料说，川普私下常常提到，在任期结束之前，他会对核心的顾问群进行大规模的特赦，而且还开玩笑说，只要踏进这个椭圆形办公室，你只要人在200英尺的人，我都会把你在这个办公室的周围的这些人都会把你赦免。那白宫发言人说，他只是幽默开玩笑而已。但是呢，其实我们统计了，从川普上任以来，特赦超过了1800人，也引发热议。好，我们先来关心到油价。川普说了会一直涨，涨到呢11月都会维持在一个高价，会不会影响搞垮共和党，甚至是美国经济？杨老师怎么看？研究美国政治最喜欢讲一句话 ：All politics are local， 也就是所有的政治，尤其选举政治，都是在地的问题。那什么叫在地的问题呢？经济当然是排名 No.1 哦。然后呢，选举人或者是派系家族，我们台湾的选举家族的力量非常的强。那在美国呢，因为众议员是每2年改选一次哈。他如果用心的话，他其实选区经营不是大问题。那但是呢，你看到这一次，第一点，现在的经济情况真的不太好。川普都警告了，油价会一直涨到11月，现在已经涨得不得了，一度过去涨到120，后来因为停火掉下来，现在又回来，大概破100。那你想看到11月还要涨到什么时候去？现在大家加油是一边加油一边在骂川普。基本上大概都是这样子。是。那油价增加了，肥料、食品、通膨、CPI、PMI 数字，通通不会好。经济最在地的东西，最关键的就是经济。那影响经济最大的，在今天的这个当代的经济当中，那就是能源。你打伊朗就碰到能源的最敏感的核心，现在证明是如此，而且不止能源，大宗物资也是如此。那一方面是经济，另外一方面，你战争时候所花的钱的财政支出也不得了。各位，美国现在的对这个整个外债正式的破40兆美元。我们过去从去年还38兆，你看好快哦。美国人花钱跟这个水龙头开的不会停下来的，38兆、39兆，现在正式的破40兆，因为这2周啊，美国在伊朗的军费已经花费超过600亿美元，还在加码。那当然，你在整个
就是未来当然11月以前看不到，美国在国际这种它的金融地位，美元霸权、石油美元会不会受影响？一定会受影响。所以现在共和党的这些人都不看好，已经有超过35个共和党的众议员就决定不选了。这里面虽然有一些要选别的职位，但很多人说我没有办法再帮川普辩护。那川普大概也知道现在出去这个露脸呢，一定会被人家打脸，所以呢也就不参加这些活动了。是。好，那同样的问题也特别请到舰长又怎么看？尤其是这个邮轮的封锁大战，到底谁会撑不下去？我们大家一直都会认为这个大国会撑不下去，其实真正撑不下去的反而是小国。为什么？因为我们来看一下这张表，我们就会发现霍姆兹海峡真正输出的是全球26.6%的这个原油啊，可是这些原油到底运到哪一些国家？那当然，中国它每天运输的就是540万桶啊。那如果对于说南韩的话，就是170万桶。那如果对于日本的话，就是160万桶。那大家觉得这数量都是很多，可是我们要仔细看，有一个 others， 也就是我们看到这一些有关于东南亚的这些小国。那这些小国，我们来看看它的油价到底涨得多可怕。那别的我们不讲，我们就看辽国来讲，它的柴油涨了169%。那如果我们看到这一个汽油第一的话，也就是我们看到这个缅甸的话涨了93.9%。那如果我们换算成货币的话，我们这边看到的那个，例如说以菲律宾来讲，它上涨了128%，它原来的柴油呢，其实它的每公升是31.73元台币，那但是现在已经涨到每公升80元台币。那有关于汽油的部分呢，我们看到它这边讲说，它菲律宾涨到汽油涨了68.7%啊，它的汽油原来每公升呢是29块，现在已经涨到53块，以上币值全部是用台币计算了。那我们就知道，相对于在台湾来讲，我们的这个油价是被控制住了，但是也别高兴，那个就是用全民的纳税的钱来解决的。这件事情造成其地缘的什么样的影响啊？我们就看到在南海之前，马可是不断的在南海的这些岛礁生事啊，可是他现在说，因为这场战争呢，他要促使中国大陆就争议海域的这个能源问题，他终于想到要共同开发了。为什么？因为这油涨太多了，我们刚刚讲到的都是翻倍成长，2倍、3倍，美国还没有2倍、3倍，我们就看到川普不敢走来走去了。现在马可仕应该也是坐困愁城。好，这个是油价的问题哦，油价会影响到选战。那另外一方面，这个外交场合上面，川普也同样是面临许多的压力。我们来看到的是教宗，他最新又喊话了。教宗他特别在祈祷会上面呼吁说，而且这话好像就是对川普说的。他说呢，不要再崇拜自我跟金钱，不要再炫耀自己的权利，不要再有战争。那川普呢，他也直接回呛教宗，他就说呢，你在这个外交方面啊，外交政策很差。而且呢，在核问题上面的立场非常的软弱，还呛说没有我就没有今天的你。他干脆呢，我们画面上看到直接发一个 AI 的图片，然后就说呢自己是这个救世主的一个形象，然后呢美军则是世界的天使。再来看到欧洲国家现在也对这个美国是很头痛的。我们看到施凯尔最新发文说，我受够了，这些都是因为普丁跟川普造成的能源账单每天上上下下的。那匈牙利他的这一场选举最新的大选，这个本来川普力挺的阵营又失败了，结束了长达16年的一个任期，也凸显欧洲现在也非常的不欢迎川普。那玉君怎么看？反川普潮吗？这个因为川普他现在是希望推一个极右派在全世界的串联啊，所以对于川普来说，他不只是把美国想要变成一个霸权，他是想要把他的主义变成全世界的一个霸权。所以这是为什么欧班在这个匈牙利输，大家会觉得是这个川普的挫败。但实际上，欧班他只是一连串对于川普这种极端右派的这种理念的一个可以说是最新的一个
可以说是这个受害者。意大利的这个梅洛尼，这是他们的这个总理梅洛尼，以前也是说号称叫做这个女号川普。那他在他们的国内呢，也遭受过一次选举的挫败。那现在他的整个声望，他自己也跟川普开始可以说是保持一个比较安全的距离。那英国的这个总理出来批评他呢，对于美国来说呢，事实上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警讯，因为这个英国事实上在这个北约的这些国家里面，可以说是一直以来都希望用外交手段打开荷姆兹海峡。那现在看起来，英国对于美国现在已经是，尤其川普的作为是非常非常的不能这个认同，然后开始对他做批评。所以美国现在要小心的事情就是，它的外交的信用是完全的溢价。那美国因为它的美元是现在是保持它国力的最大的一个基础，那它又不是跟黄金在挂钩的，它用的是它的外交的信用跟国家的信用，那这完全都在崩盘了。所以美国现在对川普来说，他现在已经不是一个是否外交孤立或者还有没有朋友的问题，是他自己现在把自己走到一个可以说是死胡同。以前大家对于我们比方说一个国际的博弈，它都是多次的博弈，重复的赛局啊，所以我们不会把这个局势给弄破。碰到川普，他每一次都跟你玩，就是好像是最后一次，今天你死我亡，每一次都是单次的赛局，所以大家都不希望跟他做朋友，就是这样子。那如果北约国家开始批评川普的话，我觉得美国未来的美元的这个霸权可能很快会走到尽头。好，谢谢谢玉君，谢谢老师们，谢谢。